这个乡村要有那个都市的风气的气息，所以我联想到这个事情，建这个图书馆那个意义最好，所以我父亲在世的时候，我也跟他提过这个，他也是赞成这个想法。我回到家乡，现在常回来，看到需要一个好的图书馆，我就义不容辞的就捐献建造这个图书馆。那这个建筑物当然要呈现那个在地的质感。那我们当初的想法是说，因为白河四周都是连田嘛，那个捐赠者张庆芳先生又是从事远洋渔业，这两件事情连起来，就觉得我们的观念就是连田上的知识方舟，好，所以设计上好像是一条大船这样子啊，承载着知识的海，航向未来这样子的意念。就是一楼是比较开放给乐龄老人家跟孩子为主，啊，那另外一个开放的这个大阶梯也有这个演讲的功能啊，或是休息阅读的功能。那2楼的空间主要是以青少年为主。那青少年的话，我们都有开北面的大片的窗，那可以把那个白河周围的山景都融进来。设计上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它是省能的。那白天的自然光进来，就可以让这个建筑物的这个采光的这个效能更好。另外就是它像一个回游的那个场所，1楼、2楼、3楼，走到3楼就从3楼这样子慢慢游下来，就是在阅读的同时，又可以同时享受那个知识跟朋友交流的这个乐趣。嘉惠了我们白河地区未来的主人翁，白河国小也好，或者竹门国小，甚至河东国小，当然也可以说是从比方说也嘉惠到了后壁这边，后壁甚至东山都很欢迎到我们图书馆来一起来见证这历史的性的一刻啊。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大兴营区的好朋友，包括全台南市的好朋友，一起来看到这么漂亮的图书馆，这都完全由张庆芳先生他的后人、他的子女来捐资兴建。那总共捐了1亿那这个有这么让我们白河区以及大兴营区有这么好的图书馆，这个图书馆的质与量，里面的这个量体，其实都让我们感到惊艳。台南图书馆都一直在优化中，除了永康总图之外，还有这个张庆芳图书馆，还有南区的图书馆，各区的图书馆都在优化中。其实台南市的图书借阅率在全国来讲已经是数1数2，也是进步最多的。感谢大家都能够有阅读的风气的提倡，那能够不仅对大人、对小孩、对我们学生、对成人都是很好的事情。多阅读就没错。你好，是顾家，欢迎收看中嘉台南电视新闻。下面有一连串的新闻报道，带大家做回来关心。目前这是文旦采收期，为了疏解农村欠工，这套对生产甲销售一条龙的各种机械，不管是大型的种地、采收、保种等功能，或者是农民要来割草等小型的操作工具，拢一一呈现。希望有效引导农民用自动化来改变经营，提升产业升级。28号，农业部长陈吉仲伫市长吴伟霆以及立委陈天辉、郭国文等人陪同，嘛实地来见证政府推动新港农机的补助成效，进一步提升国内农粮产业的竞争力。农业部的所有的补助，以今天的我们的所有麻豆从生产、包装、加工的自动化、机械化为例，那农业部补助1/3。在过去，在蔡英文总统、赖清德副总统的要求底下，我们4年已经补助了70亿，而且这70亿呢，都是农民在做自动化、机械化、省工，这样的话，农民的成本可以减少。这些各路勤客，而且可以大幅度的降低所谓的对外籍移工的依赖。
省人工的机械化马丁现伫麻豆农会率先全国成立第一座分类包装场顶面。上特别的是，现在电脑不止镜头刀，卖当分甜度，有科学验证，唔免剥皮就知影外地。看到不但是足济农业机械，更有迄个甜度检测器一贯作业吼。人讲卖瓜的说瓜甜，你说我甜，我说我不，我说你不甜。但是问电脑会上清楚，电脑哪会是会镜头刀，电脑佫会当测甜度，互你生产出来即个油啊温带，大家拢免烧济，甜就是甜，12度就是12度，11度就是11度，所以吼，这对咱的农产品啊，包括咱的温蛋的销售，哦，和建立消费者的信心有足重要。为了麻豆农会总干事嘛现场示范，会当直接控制温蛋的运输车，人到倒，车的对到倒，省时省工，相当利便。这样子的一个改变哈，我们这里哈接下来的订单会很不一样。像我们今年我们就自己做了一个外销加拿大的订单，那它有一些要求，就是说它看到我们是自动设备，还可以自动糖度检测，然后包括后续我们有一个冷链的系统，可以把我们的包装好的东西拿到我们冷链系统去做一个降温。那这样子它上它的货柜之后，是不是它有冷藏，才不会有反潮的现象？所以在整个品质上是提升的。所以这一套设备对我们来讲，不管是国内国际都有很大的一个帮助，所以会在竞争力上会很提升。3、2、1，请前台恭喜我们带有自动化飞机包装厂最新热潮。会当讲就是咱即马科技发达，咱会当用农民甲科技结合做伙，甲咱农业的生产会当推展的更较稳当的即个计划。那以日本的行的方向吼，我去日本参观的时阵，迄一家伙仔内底吼，做事的无3个人，啊机械吼5、6台，嘿，机械5、6台，现在机械比人较济，因为竞争品质爱济啊，劳动力不足啊，就靠这机械化。这种机械化是未来咱农村转型过程内底相当关键的。推动机械化，就是解决农业欠工的重要解方。根据了解，中央对111年开始，适当拍算到底要100亿来全面推动。今日新闻阮吉采访报道。为着麻豆这片1.5公顷的文旦园，为了这回政府要送到日本横滨办事处的双十国庆酒会，特别提早采收400-500份的文旦，要来当作暗会伴手礼。加上后壁加之底下的包装，对农民来讲，因为伊的文旦已经连续3档外销，品质受肯定，这回成为伴手礼，嘛是一份荣耀。这个是台南市农会，因就是因嘛拢伫我遮咧采购采买，所以食甲也算讲个口碑袂歹啊。安尼所以今年再用来我遮，讲要去采工去日本安尼，哦，因为这嘛是讲替咱麻豆啦吼，咱台湾吼，文旦的广告去遐咱嘛爱用好诶。这回大力出现咱伫日本双十国庆酒会，采用麻豆文旦当作伴手礼留于陈天辉。伫农业部长陈吉仲甲农粮署长丁南培同嘛共同要来推广，希望全力打响台湾水果王国的扛棒。这个农园是台南市农会去寻找的，那它的部分因为一定要有生产履历，那各方的条件都要经过可以出口的这样的一个品质相关的认证所以我相信这是台南市农会用了很多的心力，而且要是现在能够收成的，所以有很多的原因就是说要怎么能够符合条件，然后时间。各方的问题都可以解决，才能变成是这一次我们成为日本限定版这个伴手礼的一个状况。所以我相信未来如果我们提早知道这件事情的话，有很多的果农也可以加入这个行列。这批将送到日本的麻豆文旦已经上货柜，预计经过冷链杀菌处理以后，14天后就要送到横滨，持续拍开外销的大门。台南新闻阮吉采访报道。
学生伫台顶热情的唱歌，歌曲风格非常多元。这是由台南市议会主办，中华民国青年音乐演习协会、台南市艺文创综合服务处协办的以丢杯高中级热门音乐比赛。回应不同世代的需求，那我们希望今天这样团队让其实也是如此的，提供给我们许多的同学，那透过音乐来表达自己的想法。艺文创综合特别支持，专程伫台卡观赏。伊表示，这场活动是予学生累积表演经验的舞台，除了用比赛机制，予表现好的学生鼓励，更希望会当予台南省音乐的好朋友有一个更较好的环境。其实像我从高中就开始玩乐团，那其实真的玩乐团的音乐人都蛮辛苦的，就是你在还没有红之前，你其实真的都要靠自己。那像我以前都买2手的效果器，直到今年才买一个新的。就是他们的这个过程，我觉得真的需要大家给他们更多的舞台之外，也要给他们更多的资源。参赛队伍拢是通过评审的评选，同时也搁要准备2首歌曲参赛，实力非常的坚强。学生表示，伫暑假期间用音乐交流，互因发挥家己的专长，真有意义。希望这个活动未来会当一档一档的办落去。台南市民社会采访报道。三重国小创校教单已经117档，是三重区唯一的小学。原本的校舍经过鉴定，内真人力不足，为着保障师生的安全，台南市府争取中央经费补助，提出7800多班新建，总共新建14间教室。在这个中心学校新建了新的教室，我相信包括整个课桌椅设计，还有教室内的设备都是最好的，所以也欢迎很多山上区的家长，你带着子弟到外地去，不如回到我们山上国小。这几档因为人口效应，山上国小逐档增班，新校舍透过卡数设计，打造通新通梦校园，提供山上区学童优质的软硬体学习环境。那我们学校的发展主轴就是双语跟科技，我们是教育局的 B 类的双语学校，而且拿过特优所以这个真的是非常不容易。我们也请到外籍老师，还有美国的志工，让我们的孩子有机会多说一些英语。市府表示，这几档积极争取老区校舍整建计划经费超过10亿，目前已经跳除中间的校校有15间，要让师生伫安全的校园环境上课甲学习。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过去册上活药仔拢会使用传统纱布，爱定定活药仔空喙恢复较慢。即马随着科技的进步，空喙护理不断精进。即马有依照高科技分子材料研发的敷料，会当有效调节空喙的湿度，为空喙提供良好的恢复环境。常用的敷料是纱布，那纱布它的缺点就是说，它容易吸附在伤口上面，造成换药时会有疼痛感。再加上说它可能需要天天换药，甚至说初期可能一天要换到2到3次。那我们这个现代敷料它的优点就是说，它有一个细胶的贴合面，它会比较换药时比较不会那么疼痛，然后可能它2到3天再换药一次就好了，因为它吸渗液的效果非常的好。我们今天这个的敷料是泡棉材质的敷料，对再加上他们有一些特殊的吸渗液的一个材质，那就是可以第一个有一些那个缓冲的感觉，第二个可以吸附更多渗液，造成病患比较不会那么不舒服，然后伤口又有一定的湿润度，可以增加伤口的恢复。根据内政部统计，去年因为车祸受伤跋倒一般外伤送急诊的，总共有44万人次。为此，基比病院急诊部也引进这款现代敷料，为病人提供更方便、舒适而且有效的空喙照护。对啊，那在现今的社会，这个现代的社会里面，我是觉得应该让大家知道这个敷料这个东西，它其实对病人的伤口的舒适度跟恢复度都有一定的改善。目前现代敷料需要自行负担相关的费用，病患会当根据空喙的大小甲需求来选择是要使用现代敷料，也是传统纱布。医师表示，虽然现代敷料单次费用较悬，不过整体落来，甲传统活药仔所需要费用相比是差无偌济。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
迎接暑假的到来，随着国外旅游人潮的暴增，民众在护照办理的需求也相对增高。外交部南部办事处为了舒缓排队人流，和行政院南部中心特别在1楼大厅先行咨询了解民众是否带齐相关证件，进一步引导洽办民众填表，大幅减少了在3楼临柜等候时间。那一直以来呢，我们也很苦恼说，民众都挤在3楼小小的空间里面，所以每次我上班经过3楼的时候，看到那么多民众，我在那边排队，而且排到楼梯口，我也觉得很不舍。所以我跟我们刘副处长跟同事研究之后呢，我们特别商请这个行政院南部办公室的徐乃文副执行长还有相关同事哈，能不能在1楼啊这个加开一个空间，让民众可以有比较宽敞的环境来申办护照。至少我觉得我们在试办以后呢，整个申办护照的整个环境空间得到很大的改善，就不用挤在一个小小的地方，而且又很宽敞的1楼的这个空间可以休息。我本来就知道，听说今年很多人出国，所以我刻意就是等到7月的第3个礼拜。对，那但是上个礼拜我有听到新闻说很多人流，所以我有点紧张，就没想到今天那么顺，这样感觉就方便很多，至少不用在那边跑上跑下的。我在下面临柜，他们帮我核对好证件之后，我就大概等号码快到的时候才上来，不到2分钟就轮到我了。来宾1066号，请到8号柜台。这样就可以了。护照申办时间不仅加快许多，行政院南部服务中心也争取规划外围停车空间，同样也减轻了因为来中心洽办事务而造成当地的拥塞车流。人潮非常的踊跃啦，那来申办的人潮跟车潮非常的多，那所以我们在解决我们前面金马停车场的部分我们也在今年的2月份也跟交通局跟我们外交部南部办事处一起来努力那也顺利的解决我们整个停车场的问题，那也疏通了我们整个正南街的交通流量。外交部南部办事处处长沈真宗指出，除了以分层分流来加速护照办理时间外，建议民众也可以多加利用网络来申办护照，相当方便，也节省许多等待的时间。我们是希望民众们为了节省您宝贵的时间，可以在家里利用网络来申办，然后先把资料填妥，然后先把这个申办的时间预定好，这样来到办公室办理护照的时间可以相对节省很多，大概只要10到15分钟就可以完成。有听人家讲也有心理准备，但是来发现快很多啊，没有听人家讲说要花很多时间在等待中我有想尝试过网络预约，但是因为网络上它有写到一个叫什么晶片护照，一个一般护照，我搞不太清楚。好，所以我就想说在这里再问。因为我怕我填错资料又要重填，这样子。为了节省大众等待申办时间，或是因为上班导致必须请假才能办理，外交部进一步建议，民众如果近期内没有出国规划，或是有使用护照的需求，可以在出国前利用空档时间再前往办理，避免和出国热门期间重叠。另外，也可以委托符合代办资格的旅行社来协助送件申办。记者李嘉龙高雄报道。高雄桥头糖厂附近的桥南路上，一间豆花店伫立在路边。老板的外公是屏东潮州小有名气的豆腐店老板，因此遵循古早磨豆做豆腐的技艺，做出来的豆花清爽又绵密。外公他是做豆腐，也是在当地也是算小有名气，因为有些它就是豆浆，然后粉下去，它就开始慢慢凝结了。那我们是从黄豆浸豆子开始，然后磨豆浆。那因为磨豆浆磨好它是生浆，必须要把它煮滚煮透了以后，那再用一些配方把它冲下去，它才会慢慢凝结变成豆花这样子。将豆花搭配出新的花样，这一大碗刨冰上，除了细致的豆花以外，还有各式各样的配料。纯手工炒出香气的醇厚焦糖和扎实绵密的手做布丁，带出层次分明的古早味色彩。这碗冰的主角豆花，那豆花就是我们从小吃到大的，那豆花就是属于比较传统口味，那加上2种配料，粉圆跟红豆，都是属于比较传统的口味。那最后再淋上这碗冰的灵魂，就是日式焦糖。
那再来跟大家介绍这个手做焦糖布丁，那搭配手做焦糖一起吃下去，那在口中那个香味是非常棒。那这个布丁深受小朋友跟女孩子的喜爱。除了豆花，这碗讲究的豆浆锅烧意面也是人气品项。汤头加入蔬菜、水果、鸡骨，再使用豆浆慢慢熬煮6个小时以上，既清爽甘甜，也能品尝出豆香。最后再加上自制豆皮和吸饱了汤汁的面条，收获许多饕客的心。它是偏比较清爽，口味没有那么重，那跟豆浆搭配在一起，才不会抢了豆浆的味道。面里面的配料就是有肉片、鸡蛋，然后虾子，然后再来比较特别的就是豆皮。锅烧系列我们还有提供其他的，比方说冬粉啊，还有鸡丝面啊，还有乌龙面。一碗刨冰，一碗锅烧意面，包含了店家在研发上的用心。这里的料理从咸到甜，没有无聊单一的口味，而是层层堆叠出的古早风貌。下次到桥头，不妨来一碗豆花刨冰或热腾腾的锅烧意面，享受难得的悠闲时光。记者吴家伟、李凡飞高雄报道。迎接暑假的到来，不少人会接触不同休闲娱乐，攀岩就是一项特别的运动。在高雄就有群青年因为热爱攀岩，所以聚集在一起。创办人之一的小雨也分享当初开室内攀岩馆的契机，希望让大家炎炎夏日可以边吹冷气边享受当蜘蛛人的快感。应该说一开始我是在台北就已经开始在报时，因为台北这项运动其实非常盛行，就是每个行政区几乎都有一间，然后后来我来高雄之后，就有发现，高雄的攀岩馆其实还蛮少的。然后在攀岩的过程就认识现在目前的股东，那我们就一起聊天说，怎样让高雄的抱石环境更好，所以促成我们这次开店的契机这样子。攀岩馆创办人 Alice 提到，攀岩分为上攀与抱石。目前攀岩馆经营项目以抱石为主，对于初学者来说比较好上手，也相对较安全。抱石它就是它的攀爬高度没有这么高，它不会超过5米，那下面就是一块软垫做保护，那它不会需要绳索或者是吊带，或也不需要另外一位帮你做确保这样。那它的跟上攀不一样的地方是，上攀它就是攀爬高度比较高，它需要穿吊带绑绳索，然后会有一位下面的确保者帮你做安全上的确保，这样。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攀岩运动除了需要穿着合适的攀岩鞋之外，也能够使用止滑粉，避免流手汗影响攀岩的进行。这是粉袋，它主要是装止滑粉用的，是因为大部分人就是会流手汗。那流手汗的话，你在攀爬过程中会非常的滑，很危险。然后通常是需要止滑粉去协助你。然后抹的时候呢，基本上就是整只手掌到指腹都需要上一点粉，对。然后如果太多的话，是可以把它拍掉的，它可以帮助你在抱石中过程是比较不容易滑掉，会比较安全一点。Alice 也与我们分享，攀岩除了可以锻炼全身肌肉，还能训练脑部思考能力。其实是全身性的运动，它不单是上肢的力量，其实你的脚啊、你的核心都要去帮助你去做运动这样。那墙面上其实有很多不同的路线，那路线就是指说你需要做出特定的动作才有办法去完成，所以在爬路线的过程中，思考也是很重要的一个环节。攀岩馆因为很少过路客，创办人小雨提到，感谢青年局的青创补助，促使他们在行销推广上能让更多人认识攀岩馆。协助主要是帮助我们在网络上的行销，因为我们抱石馆基本上很少会有过路客，就是经过看到抱石馆会想要进来，大部分还是需要透过网络看到有人在爬，或是看到广告说我们有抱石馆在三多商圈这边，就是比较透过网络行销，大家才看得到抱石馆。所以这是青年局的补助对我们来说很有帮助。攀岩设施还有抱石的设施适合各种等级的玩家去，那即使你完全没有经验的也可以去。那适合暑假期间亲子同乐，所以青年局特别选了这个厂商推广给大家。炎炎夏日的暑假，还不知道要去哪里休闲娱乐吗？不妨来到攀岩馆，吹着冷气，体验当蜘蛛人攀爬的乐趣。记者潘志光、何文瑜高雄报道。非常感谢收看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